我们的草原乱炖熟了，哎、这肚包肉、这羊排、这羊蝎子、这肉肠可煮好了。白三弟弟爱吃肚包肉肉肠，小姨子爱吃带骨头的这个羊蝎子、羊排、羊棒骨。今天做个草原大乱炖。嗯、哎，哥，我去打水。嗯，放锅。我们这个锅热的快，放豆油。好嘞，姜、葱、蒜，放。 好嘞，火烙火了，放点香辛料、树叶、树皮，什么玩意儿？放点儿。火烙火了，再放点火锅底料，火烙火了。这个火锅底料软化软化，再放点黄豆酱。嗯，行了，火烙火了。辣椒干多放点儿，火烙火了。嗯，这颜色上来了。 泼勒出呛鼻子的香味这个时候入饭。来来来，弟弟，快水，坚持不了了，好嘞，哥，嗯、啊，到，好。 生抽、老抽一起抽掉。来，再放一把黄豆粒这么大的猪肉大料，盐多了有点。哎，这行行。水开了半个小时了，再换这个砂锅慢慢煮，更入味。来、嗯，哎、我们这个草原乱炖，再用这个砂锅煮它个半个小时就熟了。先盖上锅的盖。 好期待呀，哥！待会儿我停了。我们的草原乱炖熟了。哎呀！这肚包肉、这羊排、这羊蝎子、这肉肠可煮好了。弟弟，快拿上桌。嗯。快开始吃吧。嗯。这味道可真没吃了。嗯。我先吃肚包肉。嗯。 感觉直接上来那、这个，那不挺好吗、嗯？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胃，哇，还能吸骨髓，好吃了、嗯。我吃个肚包肉，嗯，肚包肉也是入味儿了，嗯。 再吃个羊蝎子，嗯，这味道嘎嘎多都不那不挺好吗？一会儿尝尝这个肉肠，嗯，来，我给你们切这个肉肠，嗯，这肉肠可是我们传统肉肠啊，来，小姨子。 弟弟尝尝这个羔羊肉肠，嗯，嗯，我做的这个草原大乱炖，我弟弟、小姨子他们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